好，延续前一则，目前练习的是我看一下 A1、24到26，那26会略过，因为是调整音效淡出效果。然后我发现新旧版不一样，那我目前是 CS6 版，大概知道它位置，那就是做法的话就会略过，因为呈现的跟老师的不太一样。好，那我首先练习的是24音效素材与插入，接着是25预览播放，好，这两个很重要。延续前一则26略过 ，OK， 好。首先练习音效素材与播放，好，看一下，等一下我把起点拉到最前面，好，然后拉到这边看一下 ，OK， 那这边一样，这个区块点两下。那我刚才已经大概找了一下，音乐档，等一下，这个是，好，这个快速点两下，好，呈现在这边一个符号，音乐的符号，这样判别，然后呢，再一样把它取到最底层。好，那这边一个喇叭判别，它不是眼睛，是喇叭。好，这边有音乐符号。好，那我现在可以做一个 play。那 play 的话不能按这边，这边是没有声音的。好，曲线，要按 play 的旁边，就是在最后面这个。有音乐的话就要按这个，不能按这个。好，看一下，这个很容易出错，呈现出来。等一下，你的画面好像没有看到，再调一下。能看到，涂一点没关系。好，再测试一下，我刚才把音乐放在这个 conversation， 然后呢，我现在 play 不能按这个 play， 而是按最后面这个，也可以说第一个啦，也可以说最后一个。好，这个符号看到了，好，这个 play 呈现一下，感觉很唯美。那接着就是文字、图还有背景互相的搭配，然后还有音乐旋律。OK， 好，那此时重点就是不能按这个 play， 是没有声音，会失败。只要有音乐的话，一定要按最后这个才会有声音。好，以上。那接着是看一下，刚才是24音效素材插入，好，这是播放预览播放，那再最后一个不是这个第3个 play， 而是最后一个。好，就是淡出，看一下26调整音效淡出效果。它的位置，比如说我现在点在音乐这个区块，这边按了点它一下，那这边好几个图层。好，那这边一个码表，我刚才测试过，好像都失败，跟新旧版不太一样，以后有空再研究好，了解它位置。然后这边最底层有个 WAVEFORN， 好，它这边有一个音波的感觉，运用音波然后去设定淡出感觉。那刚才呢大略了解一下，就是新旧版不一样，那有空我再研究这个区块。那目前先略过知道它位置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是 AUDIO， 这是ADO， 这是音效的调整。OK， 好，在测试整体感觉是怎么样 ？play， 最后一个不用了。如果这个音乐，好，这里也一样可以。那如果要修改的话，再等一下，这里好之后呢，再 delete， 然后再找其他音乐，配合着它的时间即可。OK， 好，以上是 A1 24到26，那26略过。OK， 好，那现在就是墙壁有声音了，好，还有刚好练习完毕。OK。可能是女友点成名曲又开始在发作，还好练完了。OK， 以上，再续。